好，我们再来持续关注的是川普哦，总是疑神疑鬼的嘛。我们现在看到他去联合国，不是发生了3种这个事件吗？就他说这是3重的破坏行动，这电扶梯嘛坏掉了，提词机也坏掉，音响也故障。他说这是真正的耻辱哦。他认为联合国秘书长必须要立即的展开调查。好，所以美国特勤局也确实展开调查哦，就发现说这个手扶梯的顶部梳妆台阶哦，内置的安全装置被触发之后就停止运行，所以他们判定应该是川普的摄影师可能为了拍摄倒着走，无意之间触发了这个安全功能。那联合国官员呢也说，这白宫是自己操作自己的提词机哦，那音响系统的设计哦是为了让人们在座位上透过耳机听到翻译成6种语言的演讲，看起来哦就是川普的运气比较不好啦，但是他觉得这是一个阴谋哦。好，但是我们要对比的是美国的德州哦，有移民局办事处发生了枪击事件哦，导致2人死亡。那 FBI 已经响应了范斯则发声哦，范斯是美国的副总统，他说这一起的枪击事件哦，是对执法机构的攻击，必须停止。那川普则是说，他已经听取了枪击事件上面的相关简报，说这枪手在弹壳上面刻有反 ICE 的文字，那枪手的行为哦非常的恶劣。不过现在川普不是力挺泽伦斯基乌克兰吗？那泽伦斯基哦看起来现在有点底气了哦，他说我感觉自己像美国总统。好，他怎么说的？我们先带大家听一下。And other European leaders, I think they will also have dialogue with Victor, especially EU countries. But maybe your questions. Yeah, could I ask a question? Robert Moore from ITV. Excuse me. Sorry, I have the question. I'm feeling lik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Okay, well, let her go first. 好，他有点幽默，但听得出来他现在很开心，是不是有川普的底气呢？因为川普前一天才讲说，这俄罗斯普京看起来像一头这个纸老虎。不过现在克里姆林宫发言人说，我们俄罗斯不是纸老虎，是一头熊哦。他说不是老虎，而且世上没有纸做的熊。好，泽伦斯基也有特别讲说，现在如果不阻止普京他将继续将战争推得更广更深，行动的责任在各国的领袖上面。大家就说，川普现在为什么会突然挺乌克兰泽伦斯基，这用意为何呢？我们看到泽伦斯基也说嘛，这乌克兰决定要开放这个武器出口啊，希望能跟合作伙伴展示经过实战演示现代可靠的武器系统。所以川普的用意是不是在认为说，这可能会想象欧洲这边卖更多的武器哦，这是俄美所这个推测的。好，那我们再看的是川普现在有很多的金句哦，包含刚刚我们说在联合国啊，这个太破啦，说没有提词机，电梯还坏掉，我太太差点摔倒，还说当初就应该让我修缮。那还有说，在我的领导之下，美国进入了黄金时代，太火热了等等的。好，但是 CNN 直接打脸川普说，全部都是胡扯。所谓中国向别国倾销风力能源设施被拒绝使用的说法，根本跟事实是相反的。好，那加州州长纽森则说，什么鬼啊？气候变迁议题被视为骗局的观点不能被正常化。好，所以我们看到川普攻击这个风电又扯了中国大陆哦，就美媒就说了，什么场合可以讲这种话呢？里头呢就有认为说，川普妖魔化绿色能源其实早就有先例哦，毕竟呢这种论调只能迎合他在共和党选民群体的基本盘。不过这回他居然是在一个面向全球听众的场合发表了这番荒谬的言论。不过经济学人则认为说，川普根本挡不住哦，因为现在中国大陆恐怕会成为一个超级的制造大国因为呢陆气的效率很高，那中国的商品价格又很低廉，而且持续的下降，所以如果以金钱来衡量的话，所以中国的出口成长令人印象深刻。那如果是以数量衡量，则是更令人惊叹。好，所以我们看到了这个川普现在疑神疑鬼的，但是他确实是不按牌理出牌，这大家都知道。但是疑神疑鬼最新在联合国真的看得蛮明确，他觉得有人是在暗算他。我们先问谢大使。我觉得川普这次在 UN 真的把美国人的脸真的丢大了你知道 UN 如果要暗算他的话，就是全世界想要把美国总统除掉对，那也就是证明了整个世界对美国的，尤其对川普是很反感的。
你一般你就不要说话嘛，对啊。而且说实话，我看了那天那个电梯啊，UN电梯不是只有那一个，它旁边还有一个也是往上的，只是他太太电梯停了，他硬是要往上走，你应该换一个电梯嘛。旁边就有另外一个也是往上的，那而且问题就是说提词机也坏了，那人家讲的是你们美国人要操纵的这个机器，因为美国的特勤局是很霸的，只要他们美国有什么东西，他们都要先去 touch 一遍的，所以你如果说这个电梯出问题的话，那以美国人的标准的话，他的特勤局就失职，不应该让这个事情发生的。他们这种啊，你总统要到达之前，我跟你讲，特勤局的人前半天就已经在里面已经全部在做地毯式的搜寻，人也安排好了，所有的过程，所有他们都掌控。所以我认为出这两个问题，美国特勤局本身有责任，本身有责任。不过川普基本上那篇演讲是荒腔走板，而且丢尽人家的大脸。你知道联合国事实上在维持国际和平安全上，虽然不是成绩很斐然，可是联合国有2件事情大家都肯定的，一个就是全球的环保的这种概念跟它的法律工具的这样子的一个建构。联合国关系上，因为联合国在1970年办了人类第一次的所谓世界环境会议，在斯德哥尔摩，联合国就致力来保护地球，保护地球的生态，签了一系列的国际公约。这个全球暖化是气候变化纲要公约，大家也都签了，美国也都签了。然后生物多样化，然后呢海洋保育各种保育的公约签了一系列，这个是对人类社会我们这个地球很大的贡献。结果我们川普先生去说你那个全球暖化是一个骗局，那你不是打脸你美国自己参与的很多科学的研究吗？你知道联合国气候变化公约它有一个特别组织叫 IPCC， 叫科学委员会，全世界的科学专家一起来论证这个地球是不是走向暖化。那你今天说这是一个骗局，而且你过去你美国积极投入参与，你现在你就说前面人都是笨蛋吗？你知道他这个观点在美国是有票的，因为我以前我在他的选铁票区我服务过，我跟很多当地的政治领袖去交换意见的时候，你不得不配合他们，因为他们都是很多是农家子弟，他一出来就说，我告诉你这全球暖化气候变化是个骗局。我当然他们当场跟我说都是议长什么的，为什么？他说我是在农家出生的，我从小的经验就是气候每年都不一样，都在变化，所以没有什么气候变化，这就是一个骗局，跟川普讲的一模一样。可是他现在见解跟那些美国的这些没有国际知识的人一样，而且是美国总统，我觉得在下面这个美国会让人家更觉得全世界这个国家不能听他的。而且这个国家已经在一个无知傲慢，然后呢没有分寸的一个人掌握之下，大家跟他交往要小心点。有明教授，在2018年的时候，川普也去了联合国大会做演讲。那个时候他讲几句话，他一样，他说美国最伟大，他不愿意参与任何的国际多边、国际的合作、联合国的机制。他都要退出。可是那个时候他演讲的时候，他每讲一句，底下就大笑，大家其实在笑他傻，笑他愚蠢。然后那个时候把川普跟美国还是分开。现在川普这场演讲底下的元首、底下的代表非常沉默、严肃，都在从头听到尾，没有鼓掌，没有欢呼，看到了美国的堕落，看到了美国的霸道，从此跟联合国、跟国际多边的合作渐行渐远。川普在这里面大骂：你们怎么可以去承认巴勒斯坦国？现在已经有158个国家承认巴勒斯坦国。这2天，法国、西班牙、英国、加拿大、澳洲陆续都承认。你们怎么可以承认？你们在奖赏哈马斯。然后呢，他责怪大家，我上来之后，我制造了7场战争的和平，你们联合国什么事都没有做，是吗？然后呢，他说你们联合国支持各国的移民政策，造成严重的问题。现在伦敦市，因为他是穆斯林市长，
非常糟糕，要像我们一样，否则你们每一个国家都会进入地狱。他真的这么讲，他这么说，他说全球暖化是绿色骗局，不要来骗我们，你们花这么多钱去碳足迹，全球暖化其实都在造成工业的落后，我们美国最伟大。然后呢，他就说你们中国、印度、俄罗斯的欧洲都在买俄罗斯的油，造成俄乌战争的延宕。是，现在这个川普极其的霸道，代表着美国跟全世界渐行渐远了，国际的多边合作慢慢的消失，全球减美的现象已经开始出现。好，完全就是自扫门前雪的感觉，而且还是会让人家反感的那种恶邻居。邱毅委员，川普就是唯我独尊嘛，他就是要否定联合国的功能，他就是要重建战后的世界秩序，而他所谓的战后的世界秩序，就是以美国为核心，以美国独揽大权的秩序嘛。而川普在联合国大会讲了1个小时这么长的时间，他现在讲3重破坏，他有资格讲3重破坏吗？电扶梯、提词机，还有音响。但是你要看看这几年川普上来以后，美国欠了多少联合国的会费？总共到9月为止，他就欠了超过30亿美元呐，是联合国所有被欠会费里面的将近80%，都是你美国欠的。美国本来就是联合国里面的核心，美国需要拨预算去补助联合国，但是川普把它删掉了80%几。你认为在这种情况之下，他还有资格去批评电扶梯坏掉了，还有资格去批评提词机的问题吗？基本上他难道不知道联合国因为预算不足，所以裁员很多设施停用吗？好，他疑神疑鬼，尤其查理科克被打死以后，他更怕，他怕，范斯也怕。可是他有没有注意到其中有个重要的画面？法国总统马克龙在大会之后要回到下他的酒店，而其中被警察拦下来，说因为有川普的车队，所以管制，所以过不了。你知道马克龙在路上从联合国大会的场所到他住的下他的酒店半个小时。马克龙是欧洲的领袖啊，你川普范斯很怕，有安全的顾虑，难道你不怕马克龙会出现了危险吗？以美国现在整个犯罪事件层出不穷，那如果马克龙出了危险怎么办呢？你从这里就看出来了，川普这个人啊，他就是一个自私自利的人，他只想到他自己，他根本没有把别人的安危放在眼里吧，所以才在演讲的过程里面，他去踩踏别的国家，尤其把欧洲贬得低低的，然后凸显他解决了7场战争，而这7场战争摊开来看，真的都是川普解决的吗？川普有尽到多少力呢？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美中之间谈判呢，美国的状况似乎是略输一筹。我们先来看到的是经贸部分哦，因为我们看到路透社923就报道说，中国这边的买家已经订购了10船的阿根廷大豆。那路透社又更新了数据哦，说中国追加的订单哦，2天内是采购的是20船130万吨的阿根廷大豆。美国议员认为这损害了是美国农民的利益哦，说这个阿根廷哦真的是背叛我们一颗难以吞下的苦果。不过看到了像是王文涛中国这边的，他们在纽约也召开了部分在美中资企业
的圆桌会，他们反内卷外化，包含了很多领域，有10多家的中资美企这个美国的中资企业跟美国中国总会负责人都有参加会议。好，王文涛就说了，希望能够重视多元的布局跟一些合规的经营，也努力的稳定中美之间的经贸合作。好，那当然也希望维护陆企正当的权益那这目前是美中在经贸部分，那稀土部分更是激烈的这个竞逐我们看到川普现在是寻求要入股加拿大的锂矿商，那这部分呢，白宫的官员也说，没有免费的午餐就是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所以他是认为这个项目希望能成功，也希望能够保障纳税人的利益。那看到了这入股加拿大的锂矿商我们看到这个股价早盘就飙涨了将近是95%，非常的多好，那对抗中国主导地位，路透也说了，现在 G7 考虑要制定一个稀土的价格下限好，我们知道稀土是一种难以提取的金属原料，对于手机、汽车还有高科技武器等产品的制造都是相当重要的。那中国现在有一个竞争力，就是它是全球最大的稀土生产国，所以现在看起来中国应该是蛮有底气的，所以可以跟美国来进行一些贸易上面还有很多事情的谈判。好，那当然这个美国总统川普在4月的时候也对华有关税，一度高达145%，后来呢就因为稀土的关系可能会有一些这个折冲，那现在美国西方被卡脖子好像要开始下黑手了。好，中国大陆这边有防范吗？其实呢，现在美国恐怕还有个问题，就是外交上的盟友像是加拿大，你可以看到最新他是在923跟这个中国大陆国务院总理李强在纽约跟加拿大总理卡尼会面了。那这个中国大陆这边是说，希望加方树立正确对华的认知，也打牢两国的一个这个关系还有合作的发展的政治基础。那加拿大总理也说，适当的时候也会见习近平。好，他是跟这个李强见面之后，他有特别讲到了关税议题，那也讲到了跟习近平会面的部分。那除了钢铁税，加拿大总理办公室也说，卡尼跟李强还对了农业以及农食品例如像是油菜以及海鲜还有电动车问题都有进行讨论好，那加拿大这边呢，当然希望能够改善这个2个亚洲主要经济体的一个紧张关系所以这个外长也就是他们的外交部长就有说了，将跟这些国家的对口官员来会面，要讨论如何开展合作。好，所以开这个2个国家，一个是中国，一个是印度所以是不是加拿大也是美国这么邻近的盟友，都想绕过美国来跟中国大陆合作？好，鸡蛋不要放在同一个篮子里头，加拿大比美国更有这个分散风险的危机意识好，我们首先刚才先讲到经贸部分这美中的谈判现在美国觉得阿根廷背刺他们。好，我们先问的是邱毅委员。阿根廷一定觉得很冤，尤其他的总统米莱被称为南美洲的川普，他拍川普的马屁可以说是拍到了极致连我看过那么多人拍马屁的，我看的都觉得浑身起鸡皮疙瘩。尤其当时马斯克还非常红的时候，他还送了一把电锯给马斯克，因为马斯克公司的总部就在德州，所以他拿那个电锯还说这个像不像德州电锯杀人狂的样子所以他的马屁拍了十足。可是现在呢，你阿根廷经济出了问题，中国大陆帮了忙，那你现在中国大陆又跟这个阿根廷买大豆，这个让川普看了以后真的觉得很气。为什么？因为所谓的农业州里面，而且农业州基本都是红州，这些农业州里面除了大豆以外，大豆、玉米、小麦、棉花，现在以前都是卖给中国中国市场的吸纳度最高那现在中国不要了，中国不买了，所以都紧张了。尤其大豆不只向巴西买，现在又跟阿根廷买，你不把美国急死才怪。所以美国就开始去批评说，你这个阿根廷总统米莱，你怎么态度变得这么快除了这个以外，刚才也讲到稀土，今天如果中国大陆抓住了
那7项的中重稀土的出口管制不给你美国提供到军工产业或者高科技产业，你就得停摆。洛克希德马丁公司、雷神公司、波音公司现在都已经受到了严重的冲击了嘛。好，那至于加拿大，卡尼这一次跟李强见了面，他也跟李强说啊，他很想跟习近平见面啦。为什么？因为中国一招出来的话，马上加拿大就知道痛了。加拿大本来针对中国的电动车、中国的钢铝，他都下了重手啊。好，那现在中国说，我现在不进你的油菜籽了，我改向澳洲进，而且言出必行，马上就跟澳洲买了一大堆的油菜籽。那加拿大不急死了？加拿大的出口油菜籽里面67%、2/3原来都是给中国大陆的。那现在中国大陆转向澳大利亚买了，你加拿大当然紧张啊。所以加拿大基本上原来就是受到美国的压迫，然后他又心里头放不了，他看不起中国的成见，结果这现在是一倒霉啦，所以他就必须要做调整嘛。好，确实是如此。我们再问的是介大使。对，现在其实对于美国的大豆而讲，对加拿大的菜籽油而讲，这个不是一个单纯的贸易跟这个经济问题啊，它的本质对加拿大、对美国的政治人物，尤其这个执政的这些人来讲，它是一个政治问题，它不是一个简单。其实就数额来讲的话，并不是很大的数额，可是它会影响很大数额的选票，所以呢。这个菜籽油在加拿大大概整个雇佣人口大概是20万，那你想想看，就是20万个家庭。那所以这个如果说菜籽油在中国，它2/3，像刚刚邱远讲，2/3都是以中国市场为生产的这个标的来讲的话，这个打击非常的大。那所以事实上，这个加拿大最大的生产菜籽油那个省长他是 Saskatchewan 这个省的省长。一出这个事，他说立刻我本人要去这个中国大陆直接洽商，因为他也知道，如果他这个市场丢的话，这个省长也就不要干了。那跟他的中央政府有没有关？也有关啊。现在这个加拿大的政府是一个联合政府，如果他在未来的选举上，他出现这个某个省的大量的选票流失的话，他执政都有问题啊。所以对加拿大是一个政治问题。对美国的大豆也同样是政治问题，所以今天中国大陆手上有的武器跟这个尤其跟这些西方国家在做贸易甚至安全政治上斗争的时候，我们常常讲中国大陆有稀土，中国大陆有什么有这个武器那个武器，其实中国大陆还有一个很大的武器，就是它的市场，它的市场是非常大的武器，那可以一招一招用的不管你是针对争取你，我就争取阿根廷，我就争取澳洲。那你们跟我作对唱反调的，因为加拿大为什么这样？这中国大陆通过了一个所谓的反倾销的一个调查，它是临时措施，给你增加75%到左右的这个关税，那你就竞争不过了。那这个时候我正好过去表现不错的澳洲、阿根廷，我就把这个订单就交给你对不对？大豆也一样啊。你现在美国跟我作对的话，那我订单我就交给谁？交给阿根廷，还再交给谁？交给巴西啊。所以中国大陆这个农业的采购事实上几乎它的威力不小于这个稀土。这也是中国大陆在这个谈判的时候它有怎么讲？有要妥协的地方，可以它也有反制你的真正的有力的工具。所以呢，我觉得这场战争长期打下去的话，真的不晓得鹿死谁手。美国跟西方没有绝对的优势，他很多时候他必须要妥协。那妥协以什么为代价？这个就是我们要好好思考的了。好，接着问有明教授，稀土这个议题现在对西方是非常大的一个压力，他们有集体的焦虑。因为20年、30年来，其实中国大陆的这个企业在稀土的布局是很深刻的。全世界它在中国大陆储藏量占1半，开采量占70%，但最重要的
生产量，也就在中国大陆所制造这17种稀土的元素啊，大概占了7%到9%，看这个项目。而它现在越来越随着科技的发展，军工、光电甚至晶片都需要稀土，影响到最关键，就好像是那个里面的最重要的元素一样。那美国现在国防部对不起，战争部，他已经投了4亿元给美国唯一的一家稀土公司，在内华达。那做4亿元拿的15%的这个股权，苹果也投了5亿。可是对不起，它只能做出2种轻稀土、2种重稀土，但是这个价值跟效率还不知道，那根本这个无济于事。所以就昨天 G7 这7个国家就集合在一起，说我们要定一个稀土的价格下限，什么意思？也就是说鼓励大家现在去投资设稀土公司，我们给你一个价格下限保障你，但是来得及吗？第二个，他说我们要用集体采购，这是昨天 G7 通过的来去跟中国大陆去 bargain， 因为中国大陆对这个稀土出口是有管制，因为它可能是军民两用，所有国家都一样，军民两用的一定要确认你民间买的最后是民间用不能用到军事里面去。所以呢，西方现在就变得很尴尬，它很多民间很多管道最后是流到军工产业去，它自己违反这种军民两用的管制，所以呢，中国大陆就加强管制，那就影响到美国，甚至前一阵子5月份的时候呢，他的美国汽车都做不出来，然后呢，在6月5号，习近平跟川普赶快通个电话，就是为这个稀土，然后呢，6月6号开始才有一个伦敦的会议，现在 G7 更进一步说，那我要对你中国的稀土科什么呢？科碳税、科关税，所以就用各种的方式要去跟中国去 bargain， 去讨价还价，因为他们自己来不及制造，然后呢，也关键的技术、生产的技术那些 IP 那些这个智慧财产权也都在中国大陆这边，就像我们的台积电拥有的这个技术一样，所以现在这个稀土变成中国在卡世界，尤其是 G7 这些美国跟欧洲国家整个制造业、军工业，尤其是高这个技术的这个产业卡他们的脖子。现在有点风水轮流转，美国呢现在他自己尝到了这种被卡脖子的这种困难，那 G7 呢就用集体的这种效益，可是有没有用？我个人觉得价格。带您追查事件真相，掌握政局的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加入今天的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英文。好，今天我们来先介绍加入我们这1个小时的特别来宾。首先是文大国际所教授邱毅，主持人好，大家好。前驻纽大使谢文基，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议论好，各位朋友好。好，观众朋友关心花莲的状况，这马泰安的堰塞湖它目前是议题到第3天了。好，第3天的状况，我们先带大家从最新的空拍的视角来看这空拍的画面曝光。好，上午虽然是天气放晴但是可以看到这街道是依旧凌乱不堪，布满了灰色的泥泞，那泥水都还没有退去，不少的垃圾、泥沙堆积，还有泡水车都被冲翻，等待处理。好，那这是昨天晚上的画面。好，当然现在有这个洪灾也让很多的这个可怜难过的故事大家就看到了，像是有说儿子说这水进入家门，迅速他拉着母亲要逃出去，结果呢水马上就淹到了鼻子，他立刻喊说妈妈抓紧我，但是最终母亲选择放手，他觉得应该是不想让他一起被淹死。这个男子姓吴，他住在佛祖街。好，所以佛祖街的空拍画面也带大家独家来看一下确实，那整个画面水跟泥沙还是布满整个佛祖街所以现场这个家园要复原真的是还有一段很长很长的路要走，而且目前的死亡人数是14人，还有33人是失联的。好，当然这一次的状况呢，也让很多的国际媒体呢是关注这件事情的。好，我们看到 AP 美联社呢，他说华加莎是近年来最强的台风之一，中心最大持续风速这个达到每小时195公里，除了台湾之外，也对菲律宾、还有香港、还有中国的广东构成威胁。那 NHK 更
更将花莲灾情列为官网的头条。他们说，市区多数的建筑1楼都泡水，军用车辆也同样受困，受害者多为高龄者。好，那当然，这个华嘉莎台风其实是没有进到台湾，它只是外围环流就影响到花莲相当多，但主要还是堰塞湖的问题。不过我们看到美国的这个 AIT 在台协会的脸书也说，是代表美国人民跟台湾人站在一起。好，但是呢，堰塞湖这件事情到底有没有解方啊？好，其实网络上大家也在讨论嘛，但我们看到了花莲县政府有说，这灾情惨重啊，行政院跟花莲县府现在因为有这个责任还有撤离的问题相互指责，所以检方决定要进去来介入调查，说到底有没有人为疏失，所以已经正式的分案侦办。好，目前呢，这堰塞湖有缩减了，但是仍然是红色警戒哦，所以大家还是蛮担心会不会有溢流溢体的状况。好，那中国大陆这边有网友分享说，2008年当时四川的汶川发生了8.2的大地震，他们形成了34个堰塞湖。好，那最危险的就是这个唐家山堰塞湖哦，那它的面积有大于深圳和香港陆地面积的总和。所以呢，老共就出动了6架的直升机哦，有很多人，这个80多个这个工程机械啊等等的680名的武警啊、水电工程兵啊、工人都进山，那不停歇的挖了1个星期，最后成功的挖出了一套泄洪沟哦，最终解决了堰塞湖的险情。好，大家在网络上分享这个对岸的状况，但是青鸟马上就出征了。他说：“好的，额外补充一下，你说的这方法屠了2个村，望周知。”还有人说，其实我觉得问题很简单，翠石不是你们应该来的，好好回家待着吧。所以就等于说大家在想这个解方，结果都还会被出征，只是一个讨论而已哦。所以这看起来这个政治氛围的色彩蛮强烈的哦。好，另外呢，这个因为华嘉莎台风外围环流很可怕嘛，连泰国这边都拉警报，连日的豪雨一样16府都淹水了哦。所以你可以看到这画面，确实真的是威力相当惊人。好，那曼谷最近呢也是这个屋漏偏逢连夜雨，我们看到了有天坑。而且这天坑还出现的是50公尺哦，赶快大家来看一下，这坍塌瞬间甚至还爆出了火花哦。那我们看到这个严重的塌陷，形成了大约是30平方公尺、深50公尺的巨大坑洞。那这塌陷的范围还在持续扩大，所以这个可能会造成这个交通的严重阻塞，尤其曼谷又是泰国的一个首都哦。好，那还好的就是没有人伤亡，但现在这个坍塌周遭的这个公共设施毁损哦，水管破裂涌水，还有2根电线杆以及1辆的警车都掉入到了坑洞之中，所以大家就想说，哇，现在泰国也面临了一些这个公共危机，但是这一切大家就想说，泰国也太多事情了吧？会不会跟一通电话有关呢？好，之前这个柬埔寨的前总理洪森有跟泰国总理贝东丹来通了一个电话，这个录音被外泄到网络上说这段外流的录音片段当中，贝东丹称洪森为叔叔 uncle， 那他对洪森表示说，在国内面临压力，要洪森不要听对立面的说法，这些对立面的人只是想要耍帅，而且他说对立面的人包含泰国的一位知名边境部队的司令。好，不知道是不是这一通电话开启了这个泰国的厄运之门哦。现在泰国也真的是多事之秋。好，不过我们还是回到台湾，先来看已经第3天了。我们刚才也看到总统赖清德已经到现场来进行勘灾。好，但是这个很多的苦人还是很难过，尤其灾民的部分。邱毅委员，综合台湾跟泰国的说法，其实就是一句话。叫做德不配位，必有灾殃，这也是民间现在正在谈的一句话。不过回到了现实面，花莲本来就是一个多地震、多台风的地方，而基本上因为地震，你会造成整个山体结构的变化，然后因为台风豪雨成灾，就容易形成了堰荡湖的情况，而堰荡湖的湖面。它的蓄水量会越来越多，更麻烦的是什么？更麻烦的是堰荡湖里面，它不是一般的水，它是泥浆
或者叫做泥水。所以一旦又发生了地震，或者发生了豪雨，它出现了溃堤，那真的不堪设想，它甚至可能出现灭村的情况。这一次画家沙的台风，它只是裙摆扫过了花莲，它还没有登陆花莲，可是已经造成了严重的伤害。而这个严重的伤害要如何来追究谁的责任呢？堰塞湖的主管单位是农业部，农业部长陈俊记在8月13号40多天前，他在立法院里面接受质询的时候，当时国民党的郑天才委员提案傅昆萁去质询，就问他堰荡湖的问题怎么处理，怎么解决这些问题，要不要向大陆来取经。刚才主持人也说了，在大陆四川汶川大地震以后，有许多的处理的经验，有成功的经验，当然也有不怎么成功的经验，但是成与败我们都应该可以参考，可以借鉴别人的做法来处理这个堰荡湖的问题。好，那基本上当时候陈俊记的回答是没有溃堤的立即危险。严格来讲，陈俊记的说法没有错，可是他今天身为农业部的部长，洞见观瞻，他所说的没有立即的危险，这个在当时花莲的光复乡的乡民的耳朵里面，他们的认知是什么？既然没有立即的危险，那县政府的人员要求我们撤离疏散的时候，我们为什么要撤呢？何况有很多的老先生老太太行动不方便，他们根本不想离开自己原有的家，所以在整个撤离疏散上就遇到了很大的困难。大家想想，这一次并没有真的溃堤哦，这一次只有溢流哦。但是即使是溢流，原来这个堰塞湖，它里面的蓄水量已经是9100万吨的泥水，而这个9100万吨的泥水是什么概念？它就是一个海南的南化水库的蓄水量，也是日月潭的3/4的蓄水量。而这时候溢流，即使溢流没有溃堤，出来多少？它出来的量就是6000万吨，以至于整个下面的光复乡几乎全部被淹了。很多人要跑到1楼，跑到2楼，2楼跑到3楼，3楼跑到屋顶上，但是仍然有很多老先生老太太因为行动不方便，就此丢了性命。刚才主持人讲的死亡14个人是比较过时的资讯，现在应该比14个人又更多了一点。另外还有17位目前在失联中，可是救援很难啊，它跟一般的救援不大一样。为什么？因为它是泥水，所以传统的小皮筏、橡皮艇是进不去的。在这种情况下，就需要有丰富救援经验的，像我们高雄还有屏东很多紧急救难队就赶到花莲去帮忙。在这种情况之下，总算把伤亡的数字降到最低。我最后2句话，我要谴责的是什么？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昨天是礼拜3，赖清德就应该到花莲来开行动中常会啊，顺便看灾啊，他没有来，他叫左荣泰去，而左荣泰去一副大条不甩，旁边还带了一个什么都不懂的沈伯洋。很多当地的警察里长跟我讲，看到沈伯洋那个样子，他们真的很想打他。今天新闻竟然也出来了，大家多么气愤啊！当傅昆萁要告诉你问题之所在，要怎么处理，花莲需要什么，他们竟然
以为傅昆萁要跟他吵架的样子，掉头就走，这是多么傲慢的态度！他有以生民为念吗？他有以苍生为念吗？好，委员刚才讲到14死哦，其实在昨天有一度到15死，又到17死。不过最新灾变应变中心是说还是14死，因为有一些是重复计算到的，这里跟大家来做一下澄清。好，介大使这个事情啊，现在这个民进党执政当局还在赖，这个实在是我觉得这个你要承担错误，然后要赶快预谋。不要再一次悲剧产生了，你都用这种态度来面对这样悲剧没有用嘛？王宏威8月的时候在立法院质询，讲得清清楚楚的，就是谈这个现在这次造势的这个堰塞湖的问题嘛。那已经提醒，希望你能够立刻你能够采取措施，因为到了台风季的话，真的是很危险。那结果呢？我今天看这个绿媒，我们最大的绿媒上面登了一篇文章，他说陈俊记讲的有什么错？他说陈俊记说当时没有立即的危险，在当时是没有危险啊。问题就变成就是说，他说等到这个台风要来的时候，9月21号就有立即危险啊，所有这个农业部主管单位就有说下令撤离啊。结果呢，他并不是说当时没有立即危险，8月多的时候你去撤离，那些老百姓会配合吗？不是这样讲，不是叫你撤离啊，立即危险是要你对堰塞湖采取措施，对不对？不是叫你说当时你就去撤离老百姓。可是他们现在这个解释呢，就是说当时陈俊记讲的是没有错啊，但当时撤离老百姓也一定不会走，不是撤离的问题啦，对，绝对不是这个。他说的立即危险是你要去解决堰塞湖的问题嘛，对，你对堰塞湖你做了，当时。包括傅昆萁就讲，你要赶快对堰塞湖去处理，对不对？不是叫你，他现在把它解释出你要不要把人撤离。所以呢，我觉得这种心态那会造成下一次更大的灾难。因为怎么讲呢？这个心态完全从政治就是说脱责、卸责这种角度去处理灾难的问题，就完全只把你的政党利益、你这个政府的利益凌驾在老百姓的生命财产的安全之上。这次闯了那么大的祸，陈俊记还不要负责吗？这么之前就叫你采取措施了，你说没有立即的危险，所以意思你什么都不做。现在酿了这么大的灾害，你还出来狡辩，找了一个这个我也不知道哪里来的 NGO 的团体，在他们报纸上这样讲，说哪有立即的危险9月1号就是有立即危险，我们有采取措施啊。好，观众，结果你造成多大的伤亡？这些责任不要你用嘴巴去辩。老百姓心里面清清楚楚。好，观众朋友，我们来看一下现在赖清德总统呢，他目前就去勘灾了，也直接进入到这个灾民的现场。好，其实刚刚我们也有看到他在前面有跟民众讲大家记得吗？在台南灾情的时候，他曾经有说这个国军是不能进入到这个私人住宅里头的那他刚刚说，我授权给国军帮忙进家门来清理不然国军是不能进到私人财产的好，然后呢，他又问一个老太太说，怎么只有你在清哦？那老太太说，老公身体不好。赖清德就说，怎么每一家老公身体都不太好？讲这个话，大家就有一点点听了，觉得说，确实。这个赖总统在勘灾的部分可能在说话上面还是要稍微谨慎一点点，因为他毕竟面对的是灾民是可能家园跟家人都离开的部分。好，我们再继续问有明，德不配位，人民受困，人民受灾。你看看刚才赖清德跟他上一次这个比较，他很一致，他跟人民相距太远。这么不了解民情，这么骄傲，这么高的这个姿态，然后呢，随时可以转弯，很简单嘛。堰塞湖是谁的职权？农业部。今天花莲县政府，他有这个能力，他有这个技术，他有这个权责去处理这个问题吗？不管是要去纾困，还是说要去怎么处理，这一定是中央政府，而且是各个部会。相当复杂的一个技术去评估的，而且要及时做的。在这个这么多台风地震的花莲，今年7月、8月多少次了？立法委员都提了多少次了？
就都不需要再重复了。然后呢，就算花莲县政府自己想去做，中央还不准他做，危险。花莲县政府告诉我们，不断的问到底要撤多少人，一直都数字不一致，最后那天晚上说8000人，那怎么可能？然后呢，还记不记得2008年88风灾8月8号，一样是高雄县的堰塞湖，小林村将近500人被淹没。那个时候，杨秋兴县长8月9号从国外回来，国民党有推给杨秋兴吗？杨秋兴有下台吗？谁下台了？1个月之后，刘兆玄下台。当时8月8号和他的丈人100岁的丈人吃饭的薛香栓，他隔了2天他就下台。政治责任在哪里？今天最糟糕的是，台湾的媒体还有这样一个空间，让我们不是政治人物来谈一些事实的话。你看看所有的绿媒怎么说比如说 New Talk 说要摆这个傅昆萁要甩锅给中央然后呢，台视是说卓荣泰说，我老早就提醒了花莲县政府，你提醒是你的权责啊，通通都在甩锅。我们这些媒体通通都在遮掩，没有在真正的问责，没有在真正的监督，因为有法规、有事实、有技术、有都可以查。而你既然现在通通推给花莲县政府傅昆萁，他还是个立委，他做立委跟其他的立委一样都提醒，而中央现在就是拨卓荣泰去，还带了沈伯洋，我不了解带沈伯洋来干什么？我知道了，全民韧性作战，对不对？其实那个林非凡应该一起去的，叫做全民安全指引，要发给大家，赶快参考一下。然后呢，现在赖清德去在做什么东西？在讽刺民间怎么男人都身体不好，老公都身体不好，我听不下去了。媒体居然没有反应，台湾的媒体绿媒你们好好的反省，不管是任何三立、民视、年代、自由，好好针对这个事情反省一下，依据法规，依据权责，依据这个过程，谁该做什么事，谁没有做到什么事，不要说叫谁下台。我不希望说像是刘兆玄这么优秀的人，因为这个事件负担的政治责任，但是总是要有究责吧。现在不断还在帮陈继俊再去脱解，帮他去说明，为什么呢？怕这个政府垮台，真的不可思议。好，我们再大家看一下这赖总统呢，他目前是到了花莲光复村这边来进行看灾。好，因为今天所有的行程都是共讯所以在画面上可能会有一点点摇晃，不过也是第一线的让大家看到，确实现在这个状况蛮严重，因为你看整个都是泥泞家园几乎是被冲毁了。好，那当然总统是一一来慰问灾民，那有任何最新的情况，我们随时带大家掌握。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